下面这位呢，现在人气急增，很多朋友都非常喜欢，今天有很多人是为他来到了快乐大本营，好不好？我们浪花一朵朵在这个暑期创下收视佳绩，我们的主演熊梓淇，欢迎梓淇。哪个方面很有趣？首先我觉得我是来自我们辽宁铁岭的，对不对？我觉得这两字说出来就已经证明我们那个地域的人都很有趣儿。啊，你人杰有地灵，太平洋的风儿最先吹到你，东极岛，东极岛，大陆最东的岛屿，海浪都来亲吻你，鱼儿都来拥抱你。东极岛，你是人间的仙境，太平洋的阳光最先照耀这里。东极岛，东极岛，我们不会离开你，生是你的老百姓，死是你的小精灵。哎呀，好吓人啊！哎呀，我怎么不记得这个电影的歌这么诙谐啊？还没止，生是你的老百姓，死是你的小精灵。可以指过来都感觉，哎，来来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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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啊啊！真的是他！哦哦哦！又对了，想不到你是这种人，美少女战士熊梓淇，生姜爆酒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买一个2.5块的这个东西。你用过吗？这个？我用过。有用吗？就特别疼。那美少女，你给我们解释一下。这个是送给合作过的一个女演员的。啊。谁？李希瑞。哦，风扇也是送给他的啊。对，你怎么一共8样东西，有2样都是送给李希瑞的呢？没有，因为他也送给我东西。那该不会下面那个监控云台也是用来看李希瑞的吧？没有，那个干啥用的？这个是我自己买的啊。对，因为我平时不定期的会梦游。20天前吧，我妈来看我去剧组，我就梦游了。睡着睡着，我妈说你突然间坐起来，然后把房间里所有灯的开关全都点亮之后，然后继续坐着呢，然后还说着谢谢朋友们的点亮。然后我就想自己来监控一下我自己，但是从我买来之后我就没拍到过。对，能解释一下生姜抱枕和洋葱抱枕这两件事？多有食欲啊，看着。这是你的床吗？哎，是。哇，一个抱枕上面印着奖状，后面那个西兰花之真实，是不是？你讲，我帮你分析一下，你梦游可能是想逃离这张床，你自己睡不安稳，自己梦游是有原因的，所以这些抱枕挤出去。有一天，女友趁你不注意翻看你的手机，突然翻到了一张女生的照片，她生气地说。跟哪个女生走得比较近？这是谁？这时候你说这个，这我不能说，这是你逼我说的啊。你逼我说的啊。这是海涛哥发我的，他说他想看，他又不敢存。他说我想看的时候你就把他发给我看一看。那你给海涛哥打个电话。喂，哎，咋了？那个，你最近跟哪个女生走得比较近呀？那个，我把你发我那几张女孩的照片，我再给你发回去吧。我要告她。女友问你，亲爱的，你觉得我今天有什么不同？而你看不出一丝不同。这时候你说，有啊。你昨天更老了，你昨天更老了。原来爱情这么少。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再给你一次机会。那就死是你的小精灵。死是我的小精灵。下课钟声响起，可是我没有听见你的声音。
间。